我们所说的齿印的龅牙是齿印的，就是我们专业说的双牙弓前托。要是骨性的龅牙呢，我们一般说的是双颌前托。这两个经常就别混用了，但是他们是真的确实有明显的不同。双牙弓的前凸呢，我们大家知道的就是像这样的，我们只是牙齿是凸的，但它骨头上下骨头的位置是正常的，就像是相对于颅骨来说，它的位置是正常的，牙齿是凸的。那我们双颌前凸呢，指的就是我们的骨头位置异常，是向前，并且它呢，牙齿上下牙齿前面的牙齿也是向外凸的。但是判断它是牙性呢还是骨性的呢，我们呢要用我们专业的正畸医生判断才行。那我们主要依据的就是我们这一张投影测量。那我们在这张投影测量上，我们的大夫会有很多的我们的标志点测量数据，比较呢，代表性的就是 SNA 角还是 SNB 的角度，还有 NAB 的角度。通过这些角度才能判断你到底是骨性的还是牙性的。对于牙性的，我们的龅牙呢，矫治起来呢，相对的就要简单一些。我们一般的通过拔牙矫治就能得到了非常理想的面容的改善。但我们骨性的错颌畸形呢，可能呢，我们就要配合外科手术，才能得到理想的面型。